当 AI 智能体应用学习后，你就会得到。你好，波比。倒计时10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听写语文第2课识字表。识字听写就要开始喽。蚱蜢的蚱，蚂蚱的蚱。播放英语第3单元。我在帐篷。播放语文第4课。梅花魂。播放《三国演义》。小朋友们好，今天带来的是《三国演义》的故事，第1回桃园三结义。帮我设置明天早上7点的闹钟。设置成功。我喜欢打篮球，用英语怎么说？我喜欢打篮球，可以说 I like playing basketball。30分钟以后提醒我做作业。设置成功。